的人真罕办理财，定定是开的比赚的较多。一句俗语讲：盐瓜扣喙米，水牛落大肥，就是在形容这款状况。盐瓜，咱拢知影，伊甲无盐的相比起来是较细只，因食的是细细粒仔的脆米。若体格较大丛的水牛，食多放出来嘛多。早前咱捌介绍一句俗语：鸟喙牛尻川，先趁嘛袂剩。意思同款，拢是用来提醒咱开钱爱准则。若趁钱像盐瓜在扣喙米，开钱若水牛落大肥安尼，日子是会过甲真辛苦哦。